本频道介绍的4家改装厂是德州最顶尖的存在，老看这种顶级操作，大家估计也腻了。今天我就带大家看看德州别的改装店搞出来的极品。拖车载着一辆蓝白配色，看起来像新的大脚车开进停车场，开在平整的水泥路上却嘎吱作响。比尔出门迎客，车主 CJ 的大脚车队有4辆全定制风格统一车，平时靠全国巡演为生。最近在别的店改了一辆2017款 F350，结果车下地不到半小时就开始异响。接着就发现是大脚车的支撑部分出了大问题，所以一边维权一边联系比尔帮忙修复。一样看过去就发现摇篮部分全部是虚焊，现在只靠几根螺丝固定在悬架上，所以会相互摩擦发出巨大声响。将近4吨的车身只靠这几根螺丝固定断裂是迟早的事。结果这还不是最惨的部分，定制的前后轴固定架力学设计很不合理，在拉扯下已经变形并且被撕裂，所有加高的部分随时准备散架。开着这辆车上路，车身随时有可能飞出去。CJ 已经吃过一次亏了，这次直接下单让比尔帮忙抢救。车很快开上了举升台，3个改装师站在底盘下商量对策。摇篮需要重新焊接，并且加上横向支撑，前后轴要全部拆掉，因为所有配套的悬挂和减震都是山寨货。轴上的旧支架已经被彻底撕碎，所以也要拆下来换新的。方案敲定，开始正式改装。胡子哥割断悬挂的气带，释放气压，整车高度立即下降。接着拆掉轮组，发现后轮的气带一直擦着轮胎，要磨穿了。车开在路上，如果气带破裂，就会瞬间失衡。另一边的气带也没好到哪去。原先的改装店为了配平两边的高度，气带只拧了一圈，螺丝根本没有彻底固定。气带底座的螺丝也都是焊上去的，所以为了能把气带装到底座上，切掉了气带的底部支撑。车开起来的时候，这俩气带会乱晃，估计是第一个改装师想偷个懒，随手把气带装上，然后做车架几何的改装师又想了些损招做调整，最后把2个气带改得步步惊心。接着拆开传动轴上下加固支架，发现后桥顶部的加固支架没有焊接到轴壳上，加固支架里边也没焊加强筋，所以只有2边受力。连接到摇篮上以后，稍微有震动就会受到斜上方的巨大拉力，接口处很快就被撕碎，只能把这部分用焊枪全部切掉重做。事实上，这辆车上的大部分加固件都没有正确固定，大多是样子货。这车真的就只靠摇篮上那几颗螺丝撑着，才没有散架。小哥们决定先加固摇篮部分，把底盘悬架打磨平整，彻底切开原来焊点，然后在悬架上打孔方便之后做固定支架，把摇篮底部填满焊料做初步固定，然后找一块钢板弯折成连接处的形状，完整的焊在摇篮上，这样连接部分就被加固了。接着开始处理后轴，根据后轴壳的弧线切割好固定点的钢板，然后焊起来。这部分会直接跟摇篮连接，然后在弯折机上把钢管弄出弧度，分成4段，在2端切出斜面，这样就能拼出一个 X 型的半球状加固架，焊在后轴上又好看，强度又高。接着在交叉的地方焊上固定点，这样后轴的高处也能接上连杆，高低连杆会组成2个三角形框架，整车受到的冲击力会被分散开。本打算直接用原车的连杆，结果发现奸商连这部分都做不好。这就是一根普通的钢管，只要保证是直的就行，但原车的连杆是用已经弯曲的废料焊起来，真是一点人事都不干。小哥重新找了钢管，一边骂一边跟摄影师展示这东西有多简单，2端塞上螺纹球头，然后焊好就行。前轴的情况稍微好一点，但不多，焊缝做得非常难看。改装师重新打磨，然后在连接处抹上腻子，让过渡更平整。后轴上下也已经做好了 X 型支架，用来装气带。2个摇篮中间的连接杆焊得跟联通的 logo 一样错综复杂，这些支撑件保证了足够的强度。这车差不多要改装完了，把所有东西打包送去喷漆。他们还有意外发现一套意义不明焊在一块的螺丝，看来前任改装师的精神状态不太稳定。然后就到了粗放改装的经典仪式，耻辱树。他们把别的改装店做出的垃圾焊在一起，久而久之就形成了一棵树，旁边的树长了20年才达到今天的高度。这棵耻辱树只花了1年半，好在这车算是抢救回来了。到了买家秀时间，改好的车全副武装，拖着车主的另一辆大脚出场，异响完全消失，车身加上拖车重量起码5吨，说明这辆车强度足够了。各种交叉焊接的球形支架也让车变得更硬。改装宣告成功。